各位同学，有关于我们的运动学当中啊，有时候如果我们要描写一个东西，每次都要画一个人在跑步，有人在骑脚踏车。那么这样的方式来上课呢，基本上老师在画黑板的时间会浪费很多时间。那么有时候在考试的时候，考试卷呢，有时候也不太可能说把它画得很传神来告诉你这件事情。它有时候用图形来表达。各位同学，如果用图形表达的时候你看不懂，那是很糟糕的事情哎。也就是说，人家跟你沟通了，你没办法了解，那种沟通是很无效的沟通。今天老师讲到了，位置跟时间的关系图。位置呢，我们常用什么？用 x 来表示 ，t 呢用小 t 来表示。也就是说 ，x-t 图要怎么画，要怎么了解？今天呢，老师一定要告诉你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有关于假设这个甲这个人，他用跑步的，这个是个运动选手，1秒钟呢，可以跑了10公尺好了。那么就是说，像1秒钟跑10公尺，那么假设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第1秒钟跑了10公尺，第2秒又跑了10公尺，那么持续呢跑了4秒钟，他一共跑了几公尺呢？10、20、30、40，也就是说，在这4秒当中，他跑了40公尺，因为每秒钟他跑了每秒钟可以跑10公尺。那么假设乙同学呢，他骑的是一个脚踏车，也就是说在奔驰过程当中，人要追上脚踏车，事实上是不太容易的。假设乙这个同学呢，他每秒钟位移了20公尺，那么往这个方向来移动，各位同学我们来看咯，每秒钟20公尺，它到底是怎么跑的呢？1秒钟一格代表10公尺，2格20公尺，1秒钟，持续第2秒，持续第3秒，持续第4秒就到达这里。那么我们来看哦，20、40已经跟它一样了，2秒钟达成，60、80。好，各位同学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张图当中，它每一次呢是10、20、30。就乙来讲呢，它每次不一样哦，它是20第1秒结束之后，第2秒40，第3秒60。各位同学，虽然间隔不相同，可是他们所耗的时间，每1秒的间隔都是一样的。那么如果是这样就好说啦，怎么说呢？我们把时间呢摆在这个位置，我们把位置呢摆在 x 这个位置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有关于甲的部分。第1秒的时候，他跑到了10公尺，也就是说他在这里哦，这10公尺。好，一格10公尺，这边50、60、70、80。那么第2秒的时候呢，他在20公尺，在这里咯。第3秒在30公尺，第4秒在40公尺。所以各位同学，如果我就甲来讲，我这样把它连接上去，这样对不对？我们就说这是甲这个人的什么？x-t 图啦。那么相对的，如果我现在讲到的是乙的部分呢，乙呢这1秒当中他跑到了哪里？跑到了20公尺的位置。那么从这里呢，这个位置呢怎么画呢？大家画在上方这里咯。那么接下来来看一下哦，当他到第2秒结束的时候，他已经在40公尺了。40在哪里呢？40在这里。第3秒的时候，然后1秒钟、2秒钟、3秒钟在60，我们3秒钟对应的60画过来在这里。那么第4秒的时候已经到达了80，第4秒80在这里。来，各位同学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呢把这个线呢把它画出来，也就是说从0开始。这个画的是谁？这就是乙咯。所以各位同学，你发现了没有？这2张的图呢，把它画在同一张 x-t 图。
我们就不难发现什么？你来看一下哦，甲的部分是比较平缓的，乙的部分呢是比较陡峭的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所做的运动当中，假设我现在把它画上一个时间，一样呢是3秒到4秒好了，3秒到4秒，一共耗时了1秒钟。那么我们把它画起来，这样画过去，这样画过去，一样呢消耗的是一样的时间，都是1秒钟。怎么1秒钟呢？从3秒到4秒消耗了1秒钟。可是呢，就乙来讲呢，乙跑了多少啊？乙在这间隔当中跑了20公尺。老师用不同颜色来表示好了。这边的落差 delta x 乙好了，还有呢，就这个落差呢，却只有10而已 ，delta 甲。来，各位同学，你发觉了没有 ？delta t 都是1秒，都是1秒。可是呢，就位移来讲，乙的落差是比较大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大胆的说，乙的落差会比较大。谁比较大呢？这个比较大，这个比较大，这是大的。这个相对之下呢，它是比较小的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说啊，单位时间当中造成的移动的改变量呢，既然是乙比较大，因为它比较陡啦，所以呢，它的速度在这个过程当中看得很清楚，它是比较快的。也就是说，越陡峭的，它是速度越快的；那么越缓和的呢，它的速度是比较慢的。